孝顺子弟必明贤，孝是人道第一步，孝子谢世即为先，自古忠臣多孝子，君选贤臣举孝廉，尽心竭力孝父母，孝道不独讲吃穿，孝道贵在心中孝，孝亲亲者莫回言，习乎人间不是孝，回心复孝天理还，诸事不顺因不孝，怎知孝能感动天，孝道贵顺无他妙，孝顺不分女共男，福禄皆由孝至德，天将孝子另眼观，人人都可孝父母，孝敬父母如敬天，孝子口里有孝语，孝父面上带孝颜，公婆上边能尽孝，幼若孝来幼若贤，女德淑明先学孝，三从四德孝在前，孝在乡党人亲近，孝在家中大小欢，孝子逢人就劝孝，孝化风俗人品端，生前孝子身价贵，死后孝子万古传，处事唯有孝力大，孝能感动地和天，孝经孝文把孝劝，孝父孝母孝祖先，父母生子原为孝，能孝就是好儿男，为人能把父母孝，下辈孝子照样还，堂上父母不知孝，不孝受穷莫怨天，孝子面带太不孝，入孝出悌自然安，亲在因孝不知孝，亲死知孝后悔难，孝在心孝不在貌，孝贵实行不在言，孝子齐家全家乐，孝子治国万民安，五谷丰登皆因孝，一孝即是太平年，能孝不在贫和富，暂体清心是孝难，兄弟和睦即为孝，忍让二字把孝全，孝从难处见真孝，孝容满面成清颜，父母双全正一孝，孝思鳏寡清影单，赶紧孝来光阴快，亲由我孝寿由天，生前能孝方为孝，死后尽孝徒枉然，孝顺传家孝是宝，孝性温和孝未干，羊羔跪乳上知孝，乌鸦反哺孝亲言，为人若是不知孝，不如禽兽实可怜，百恨万散孝为首，当知孝智是根源，念佛行善也是孝，孝仗佛力超九天，大哉孝乎大哉孝，孝以无穷孝无边，此篇句句不离孝，离孝人伦颠倒颠，念得十遍千个孝，念得百遍万孝全，千遍万遍常常念，消灾免难百孝篇，恭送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悲轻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山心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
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浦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绪，滚圆古彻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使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收听邪人胡说话，劳栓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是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清点魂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警领三十六元将，五百灵官紧随跟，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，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道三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身，收服难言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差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两遍得超生，持念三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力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十叩，一叩，再叩，三叩，四叩，五叩，六叩，七叩，八叩，九叩，十叩首，恭送百孝经，天地众孝孝当先，一个孝字全家安，孝顺能生孝顺子，孝顺子弟必明贤，孝是人道第一步，孝子谢世即为先，自古忠臣多孝子，君选贤臣举孝廉，尽心竭力孝父母，孝道不独讲吃穿，孝道贵在心中孝，孝亲亲者莫为言，习乎人间不是孝，唯心复孝天理还，诸事不顺因不孝，怎知孝能感动天，孝道贵顺无他妙，孝顺不分女共男，福禄皆由孝至德，天将孝子令眼观，人人都可孝父母，
孝敬父母如敬天，孝子口里有孝语，孝父面上带孝颜，公婆上边能尽孝，幼若孝来幼若贤，女德淑明先学孝，三从四德孝在前，孝在乡党人亲近，孝在家中大小欢，孝子逢人就劝孝，孝化风俗人品端，生前孝子身价贵，死后孝子万古传，处事唯有孝力大，孝能感动地和天，孝经孝文把孝劝，孝父孝母孝祖先，父母生子原为孝，能孝就是好儿男，为人能把父母孝，下辈孝子照样还，堂上父母不知孝，不孝受穷莫怨天，孝子面带太和相，入孝出悌自然安，亲在因孝不知孝，亲死知孝后悔难，孝在心孝不在貌，孝贵实行不在言，孝子齐家全家乐，孝子治国万民安，五谷丰登皆因孝，一孝即是太平年，能孝不在贫和富，善体清心是孝难，兄弟和睦即为孝，忍让二字把孝全，孝从难处见真孝，孝容满面成亲颜，父母双全正一孝，孝思鳏寡亲隐丹，赶紧孝来光阴快，亲友我孝寿由天，生前能孝方为孝，死后尽孝徒枉然，孝顺传家孝是宝，孝性温和孝未干，羊羔跪乳尚知孝，乌鸦反哺孝亲言，为人若是不知孝，不如禽兽实可怜，百恨万散孝为首，当知孝字是根源，念佛行善也是孝，孝仗佛力超九天，大哉孝乎大哉孝，孝以无穷孝无边，此篇句句不离孝，离孝人伦颠倒颠，念得十遍千个孝，念得百遍万孝全，千遍万遍常常念，消灾免难百孝篇，恭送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镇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滚圆古彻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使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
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修听贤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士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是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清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警领三十六员将，五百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，北方真武为将帅，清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罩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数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服南阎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侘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两遍得超生，持念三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时叩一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十叩首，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陈雷安，姓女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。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世界和平，和平，祈求上天普降甘霖，祈求上天，祈求上天普降甘霖，国泰民安，国泰民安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至导，世所至导，
圣慈昭格采纳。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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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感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前贤大德。好，后学导读到这边，祝大家端午佳节愉快，大家晚安。谢谢雷安姐导读，也谢谢雷安姐的祝福。那也谢谢各位前贤们一起诵经哦，拜拜，晚安。哦，感恩陈主任慈悲，感恩优秀的前贤，很优秀的前贤慈悲，感恩，感谢。感恩哦，前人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哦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组长哦，各位团主哦，组长哦，再见晚安，各位前学们大家晚安，各位讲师晚安，各位团主晚安，前学们晚安哦。